重新得力。停一停，想一想，得力在乎平静安稳。以赛亚书30:15，主耶稣说：愿你们平安。主耶稣，感谢你向我们说话，将平安赐给我们。求主照你的话语，将我们救活，把我们安置在稳妥之地。主啊，我们将那些终日活在忧闷、困苦、不安的人士带到主的施恩宝座前，求主施恩拯救他们。止息他们的愁烦，免得他们跌入抑郁中，落在愁苦里。求主救他们脱离一切的试探，远离寻死的意识，赶散死亡的念头。愿主的膀臂为困苦的人施行拯救。耶稣说：凡劳苦担重担的人可以到我这里来，我就使你们得安息。怜悯世人的主，求主以你的慈爱和圣实来围绕那些困苦的人，在他们心中响起慈爱的说话，叫他们在死亡的路上转回，叫他们经历主耶稣是他们的力量，是他们的盾牌。又愿他们作出决定时，能够停一停，想一想，愿疲乏的主赐能力，软弱的主必坚固，陷于绝望的必重新得力，垂头丧气的必如鹰展翅上腾。甚愿他们远离苦境，叫他们末后的恩比先前的恩更大。感谢主，奉主耶稣基督圣名求，阿门。